个是陈维维为这位博士读者提供的录音，唐诗三百首，卷三，第150首，蜀仙子庙，刘禹锡。天地英雄气，千秋顺揽然，西方生竹鼎，亦复五树前，德雄能开国，争而不进言，归龙属孤忌，内武危公前。完毕。所有这位 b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